想要在开学惊艳所有人的姐妹，这一期 Color K 的新品试色一定要看，好看又平价，而且里面任何一个色号啊，都能让你瞬间颜值翻倍。第一支101微醺粉力，刚准备学化妆的你哈，必须有的颜色，很裸很裸的粉色啊，而且和这种淡妆搭配到一起，简直满分。光是单涂的话哈，就很像一颗半熟的荔枝，就是那种甜系无辜的感觉。月尊见了都得说你一句青春小白花。这个颜色哈，还可以当做万能打底色，因为我自己的唇色呢是比较深的，但是现在涂上之后，你看完全不一样了，而且这个粉色就感觉衬得脸颊都粉粉的。叠涂的宝贝哈，你就拿它这个103赤霞烟粉，虽然呢都是白开水系的裸色调，但是它会比它多一丢丢的肉桂色，叠在一起啊就会变得楚楚可怜，而且还会更加提气色一些。哪怕是你素颜不化妆，而且熬完大夜，也能秒变原生美女。早八人和打工人哈，103就是必须冲的颜色。听说啊，整个小彩蛋的颜色灵感是把夏季每天6点到9点的落日余晖复刻下来了，花50块钱就能收获一抹夕阳，立马下单。105的5度信差就像是7点钟的落日，弥漫了整个天空和橘海。涂上以后哈，浓浓的日杂氛围感，还有一种早秋的即视感。这种颜色呢，它对于深唇的姐妹非常友好，因为这种橘调啊，它会跟你嘴唇的灰紫色结合，就你涂出来还是这种奶橘奶橘的。接下来是我人生中最显白的时候。106的落日赤茶，橘棕调的红茶色，一点都不俗气。这个颜色穿插在高贵和明媚之间，姐系美女哈必备的颜色。厚涂哈，有一种职场女精英的感觉，气场全开。对比之前低饱和度的颜色呢，这种暖调的红会瞬间点亮你的肤色。白皮、黄皮、黄黑皮哈都非常的可，00后就会用这支整顿职场。最后啊，608十度红棕 ，Color K 他们家的经典红棕色，显白借口红的扛把子。真的，我都不想多说了，就这个嘴，这是50-60块钱就能得到的颜色吗？这么好看又便宜的口红，学生党还在等什么？赶紧抓住假期的尾巴哈，偷偷变美。